台语课第3873小节，花人无才，花滴无台。花就是打呼那个声音会打呼的人听说比较没有钱没有钱财无钱。会打呼的猪不杀，就是讲会花会滴困觉会花，这猪就是无健康的猪啦一般这款猪较抬起要卖卖较无价值意思就是讲花猪无台无得滴台的意思。